山石古法生态缸吸流石的正确使用方法。Chino símbolo, chino símbolo, chino símbolo, chino símbolo。东归先生无网店，不卖货，未授权任何人卖货，不主动联系任何人，不与任何非粉丝交流。凡是出现皆为骗子商家假冒，谨防上当受骗。东归先生，看了前面2期关于吸流石的视频，俺终于明白了。A 楼石因为空隙少，所以净水能力弱，无过滤不打氧的古法缸使用吸流石，并不是一个好的选择，它很容易抽水死鱼虾。但是俺就是想用点吸流石，真的是一点都不能用吗？东归先生是不建议用，但如果你一定要用，那也是没有问题的，只不过要掌握正确的使用方法。那到底怎样使用才正确呢？东归先生，你详细给俺说说呗。 Yeah, we want to know too. 如果你打算在缸里大量使用吸流石的话，那么最好是使用过滤器，否则的话很容易遭受水质浑浊、发黄、发臭、水脏和鱼虾死亡等问题。吸流石没什么净水能力，不适合无过滤的古法缸。那东归先生，没有过滤，但俺又确实非常想用呢。不管你使不使用过滤，吸流石本质上都只是一种造景材料，不是净水材料。就如东归先生前面的视频中所说，使用过滤器养龟养鱼的人当中，过滤和过滤舱里装满火山石颗粒的大把大把的存在，但没几个头铁的用吸流石做滤材。无过滤的古法缸要想使用吸流石，需要把握一个原则，就是少量点缀造景使用。你在火山石底沙上压几块大的吸流石，你在植物周围用几块吸流石，既能加固植物，防止被破坏，又能起到景观石的作用，这也是可以的。由于是少量使用，没有完全覆盖火山石底沙，所以火山石底沙吸附固定脏东西，培菌净水，利于植物根系生长的能力都还在，对火山石缸的总体净水能力没大的影响，这是可以的。这也是东归先生推荐的吸流石使用方法，点缀造景，不要大量使用，不要全铺。那东归先生，如果俺就是想在火山石底沙上铺一层吸流石呢？东归先生很奇怪，你为啥一定要这么做呢？他们不是很多人都在说火山石很锋利，会伤害鱼尾巴，磨损龟甲吗？我看你的脑袋很锋利，怎么别人说什么你都信？你们管这叫锋利？火山石只是多孔，和锋利铅杆子打不着，要讲与火山石的亲密接触。请问什么鱼能比得上虾虎鱼？这玩意儿俗称沙里趴，终生底层鱼，一直在底沙上摸爬滚打。东归先生想问，你们那些鱼是如何被火山石伤到的？火山石颗粒很轻，加上水的浮力，稍微用点力一碰就跑，哪来的杀伤力？鱼都伤不了，还能伤龟？脑子是个好东西，但要会用才行。如果真想在火山石底沙上加铺东西，东归先生建议直接加铺底滤板，因为它是镂空的，基本不会影响火山石颗粒的物理吸附净水、培菌净水能力，并且还方便后期的抽底打理。用虹吸管换水器抽取底沙中的脏东西，清理丝藻都不用担心带出火山石颗粒。当然了，也能去除你们所谓火山石锋利的疑虑，直接用底滤板把火山石底沙隔离起来了。东归先生，那如果俺就是想铺吸流石呢？可以浅浅的撒上一层，不要铺太厚，并且严格控制饲养密度，小密度饲养，尽可能栽种速生水草植物，并保持观察水质状况。如果发现有水质白浊、发浑、发黄、发臭，那就要及时把大部分吸流石捞出来。这样做可以尽可能少出问题。东归先生制作，谢谢观看。